好，老王刚刚看到的是川普这两天接受福斯的专访，那专访很长哦，一个钟头的专访，洋洋洒洒，几乎是一个这一个算总账的这一个剿共檄文哦。那其中他直接很明确的讲，中国犯了可怕的错误，而且病毒来自中国、哦。那将来呢，美国会公布完整的报告。对，这个关键说到檄文哦，这个就像我们讲一句话，师出啊，必定要有名呐、啊、哈、哦。那川普现在呢，就是在准备哦，把这些哦名气哦给他抓出来哈、哦，告诉大家说、啊、中。共犯了哪些的错了哈？比如说，川普要告诉大家，病毒哦，他有很大的证据哦，确信病毒是来自中国嘛，而且他会怎样公布最终的报告？事实上，这很有趣哦。我们看瑞德西韦哦，在美国的报告是基本上是比较有效的，可是在 WHO 那一份从中国拿出来报告是无效的。你这个时候，你就会看到美中两国已经开始在各说各话。那相对这个病毒现在到底来自谁嘛？哈，川普一定要替他自己定调啊。这个结果大家不用太意外，一定就是源自于中国了哈。这他一定会自己为他自己过去讲的话，他去寻找一个背书，这样才能师出有名。另外看第二件事情要找什么，就是找贸易战嘛。贸易战的话，过去中国答应要买2000亿美元的产品嘛，这产品包括这个所谓的能源产品，包括这个所谓的农产品。不过基本上我觉得中国要完成这个协议的机会是比较大的，因为毕竟我们知道能源这个石油重挫嘛，对不对？相关能源的比较便宜，另外大豆价格哦，其实过去前一阵子也才刚刚破底啊。我觉得中国、哦、在符合内需的需求，像包括价格的往下走跌啊、哦，所以它是的确是有能力去达成这个贸易协定。所以从贸易协定之外，他就告诉中国啊，我认为这个病毒是来自于中国啦，所以他还要找出另外一个方式哦，来对中国求偿了哈、嗯。那我们往下看，到底哦，他这个我们昨天谈论到的问题哦，这个美国的国债哦，川普到底可不可以拒付呢？哈，路透有一个专栏哦，他告诉大家意外的简单啊，他其实说只要川普动用哪一条法令呢、啊，就可以终止这个付钱啊。不过我告诉你，我们看一下这个国际专家他告诉大家什么话。其实我昨天就讲了，因为我个人看法，我觉得这不太可能啊，因为美国的国债哦，一共有18兆美元哦。他如果说我不想付这个不付中国这个国债，那其他国家买单的人也会吓到。那你哪天你要对抗我说你不付钱，对不对？那这个会造成这个，我觉得是一个金融市场一个大核弹了、嗯、那这时候冲击哈，我可能这个股资本市场又会很大动荡。所以这个方法，就像昨天讲，川普说他的终极惩罚是放在关税，我倒是认为真的要让川普去做出停止支付中国这个我们负债的这个义务啊，我觉得是很难的了哈、嗯。那大家可以注意一下，那我们往下看下去哦。但是他可以做什么？他可以做其他方式，比如说去中国化嘛，因为美国现在政府说我们现在要把供应链哦，事实上在过去一段疫情爆发的时候，我们就听到美国有什么政策，他说我要把在中国所有的工厂哦，所有的公司哦迁回美国哈、嗯，那就为了要除了救他们失业率，另外也是要让供应链哦不要再让有享受到不要让它侵害到中国断链的影响。你想嘛、嗯、那说只要你的搬家费哦，你只要写出来的我全部都打包啊，这就是力求全国供应链怎样，全球的供应链要去中国化、嗯、那去中国化又去哪了？刚才关姐有提到他就是准备哦，看看印度有没有机会嘛、嗯、这个是很多其他国家目前在争取的，因为当很多的像美国像欧洲很多国家要离开中国的时候，他们总是要找一个去处嘛、嗯、我们知道去年的话我们看到越南占了一个非常好的上风嘛，但印度呢不甘示弱、嗯、现在也提出很多的看法 要来争取这些厂商，所以这值得我们继续观察下去的、嗯、我们可以继续往下看下去、哦、美国还有什么应对可以，他除了把供应链离开这个中国之外，他还要避免再一次发生因为疫情、哦、而造成断电或者是我们说全球供应链暂停的情况、嗯、怎么做？他认为因为我们知道这个美国当地里面很多这个产品是变压器，就它电力网力的系有网力的系统啊，这电网的系统很多是用到这个变压器，变压器有很多地方是来自于中国的供应的，所以它光这一块的部分它也要暂停，它要特别要争取，如果是进口新的这个变压器，它要提高这个关税，就是让美国厂商做这个电网的厂商不要去向中国采购出所谓的变压器，因为你要想万一再次疫情爆发或中国咬住这个关键的零组件，那你整个全球整个全美你就没办法发电，所以你的工厂是很大的损伤。嗯、那另外我刚才讲了这个美国、啊、还有个要为了要如何吸引、哦、这个印度要如何吸引这些企业、啊、离开中国、啊、他提出了17个台北市、哦、大概就一个花莲这么大的大小了哈，这个土地都准备好了啦、嗯、就跟当时很多中国准备好了、哦嗯、土地还有这个什么铁路我都准备好了，就跟当年92年改革开放深圳特区一样、哦、对对对，印度现在弄来这个抢中国订单特区，对、哦、那要搬工厂的印度帮你把土地准备好了，对，帮你，因为我们知道工厂要迁徙最困难一个问题就找土地嘛，找土地完之后、嗯、我相信印度接下来会提供所谓免税优惠啊，然后什么什么关税的问题啊，所以我认为、哦、印度在今年、哦、大家可以持续观察它能不能顺利的接收这些欧美甚至很多其他国家从中国撤出的供应链、哦、值得我们去观察了、哦嗯、那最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亚洲四小龙 GDP 全部公布了，那包括我们把中国跟美国列起来，你看这个 GDP 表，你可以发现疫情受伤最惨重的
当然 GDP 衰退就最惨啊、嗯。那这张表上，我们哪一个地方的疫情防护的最好？当然就是我们台湾嘛哈、嗯。我们当然就是年增，这主要跟你企业有没有停工是一个相对的关键。你企业的停工，你 GDP 要怎么往上嘛哈？那你说香港，香港是因为它去年有反送中一些政治的因素嘛，所以必然比较差。所以如果，所以我告诉大家，你们认为防疫做得好不好，对一个经济有没有影响？就这张表来说，它已经告诉你了。你如果防疫做得好，其实你国家经济就不用太担心。哎、欸，真的。